传统上在我们的科系里面，资料库另外通常还有一门课，我们系上资料库另外有一门课，不过他们所用的资料库跟我所用的可能很不一样。那因为我习惯使用的是开放原始码的，而且事实上我自己很少用资料库，那所以我如果有使用的话，可能会使用这个 MongoDB。 OK， 那各位如果之后修到资料库的课的时候，可能是冯玄明老师教的吧，那他所使用的可能是微软的方案，那微软的方案他所使用的通常就是微软的 SQL Server。 那这些资料库其实不太一样，像 MongoDB 它是一个大数据的文件型资料库，它里面所储存的资料是以 JSON 格式储存的，它会把 JSON 就是我们 JavaScript 的那种 JSON 的格式做一些压缩之后，再用很有效率的方法储存。 OK， 那它是文件型资料库。那传统上各位如果使用微软的 solution， 像那个SQL Server 的话，那种资料库是属于关联式资料库。关联式资料库它是以表格为主的，所有的资料都必须要被变成一个一个的表格，每个表格里面都有很固定的栏位，你不能够说这个表格只有五个栏位，我要塞第六个，那不行。OK， 所以关联式资料库是比较固定的，就是它的表格必须要事先规划好，栏位必须要固定下来。OK， 那虽然后来有加了一些比较弹性的延伸，但是基本上它的架构就是属于固定表格式资料库。好，那这没有什么好或不好的哦，因为它各有优点和缺点。文件型资料库的优点就是很弹性，什么都可以存，只要你可以把它变成 JSON， 你就可以存进去。那这样的话看起来好像它只有优点没有缺点吗？不是，关联式资料库之所以会在大概从整整前30年40年几乎都是关联式资料库主导的世界，一直到最近因为大数据的关系，因为网络的崛起，然后慢慢的网站设计的关系，所以才慢慢的有这种所谓的大数据文件型资料库出现。 所以关联式资料库还是有它很好的特点。它的很好的特点是什么？它有一些运操作是这种文件型资料库不好做的，而且做起来不快的。譬如说关联式资料库的表格之间它可以设定关联，这也是为什么它叫关联式资料库的原因。它表格之间设定了关联之后，它可以执行一种操作叫做 join 连接。那它可以根据某一排的键值来连接其他表格，让本来譬如说一个五个栏位的表格，然后呢跟另外一个六个栏位的表格合并起来之后变十个栏位的表格，哎，你会觉得很奇怪，五个栏位和六个栏位合并为什么会变十个栏位？很简单，因为它其中有一个栏位是重复的，它要拿来做关联。OK， 那但是它这样关联起来，它本来五个栏位跟六个栏位的合并起来之后变十个栏位的表格，它的查询还是算蛮快的。OK， 那关联式资料库的强处正是因为这个。那你们如果未来去学资料库这门课的时候，它会常常告诉你一堆理论。那堆理论其中有一个比较偏数学方面的叫做关联式代数，那它就是在做这种 join 的运算，主要在探讨的就是 这种 join 的运算，那怎么样子处理会比较好。
不过那个背后其实往往我们的，我觉得我们的，就是现在的程式的课程啊，或者是系上的这种课程啊，有一些东西你可能会误会，误会什么呢？误会，比如说我没有上过资料库，所以我不能写，不能使用资料库。我没有上过资料库课程，所以我不能使用资料库，这是错的。要使用资料库，不需要上资料库课程。这种东西，我现在教你，1小时之后你就会了，你就可以开始使用。你要使用资料库，你只要去操作就可以了，你不需要上一个资料库课程之后再来使用资料库。OK，所以你现在就可以开始使用资料库。等一下我操作，你就跟着操作，你就已经在开始使用资料库了。甚至你不要使用 MongoDB，你改使用 PostgreSQL，然后用 Node.js 去存取它，你一样可以轻松自如的使用资料库。那 PostgreSQL 就是一种关联式资料库，是 Open Source 的。OK，好，那所以我们现在就开始直接来使用资料库了啊。那你看我的画面上，其实我已经开了两个画面。你使用资料库的时候，你最好一样也是开两个画面。第一个画面呢，就是你要启动你的资料库伺服器。那启动资料库伺服器怎么启动呢？就是在 MongoDB 里面，你要打 MongoD 就会启动。好。那我现在呢，已经启动了资料库伺服器。接下来呢，我就还要再启动一个程式，这个是资料库的客户端。OK，资料库的客户端。那我现在打 mongo mt 的意思就是，我现在要连进伺服器，然后连到的资料库是 mt 这个资料库。你可以看到这个在上面的时候，我这边打了，对吧？我一开始打 mongod，我一开始打 mongod dbpassdb 啊，这个 mongod 就是资料库的伺服器，dbpass 代表说我要指定我现在这个资料库它要储存在哪一个资料夹里面。你如果都不知道，你就打 dbpass 点就可以了。点的话就代表目前这个资料夹，但是用点不太好，因为你的程式啊什么之类可能也在这里，所以，如果你确定你已经切到对正确的资料夹，你用点是可以的啊。但是最好是指定一下，你明确要放在哪一个资料夹里面。好，那这样子启动完之后，你在这边所做的操作，这边都会显示记录。好。所以你看，我在这里，我打 db 点 q，这个 MongoDB 的资料库很弹性，它现在 db 就是指 MongoDB 这个现在我连接到的这个 mt 资料库就是 db，好，而且打 db 点 q 就代表说我在这个资料库里面要创造出一个文件库，叫做 q。然后点 insert 就代表说，我现在要插入一笔记录，啊，那里面就是你的栏位，这必须要是一个 JSON 格式的物件，啊，JSON 格式的物件，啊，所以我现在插入了一个物件，它的 type 叫做 word，type 这个栏位叫做 word，它的 q 这个栏位叫做 mother 等于母亲，这个东西在干嘛呢？这个东西在，基本上这个 Q 我预设它就是一个英文单字的问答系统的资料库，那也可以拿来做翻译或做测验。OK 啊，那所以我希望说，OK，当它输出
mother 的时候，你必须要打母亲，或者当他打输出母亲的时候，你必须要打 mother 啊。那你就可以在前端写一个程式，然后从后端取资料来检查是不是你打的是正确，或从后端取资料来出题。OK，好。那当然我插了两笔资料之后呢，我再打 db 点 q 点 find，这时候它会把 find 如果没有条件的话，它会有整个资料库印出来，整个表格印出来。所以这里 db 点 q 就整个我现在所说的表格跟那个资料文件资料库会混在一起哦，因为文件资料库毕竟比较长，比较不好讲啊，所以我就一样把它用表格的观念来讲啊。那它现在从这个表格 Q 里面去列出所有的记录，OK，于是它就列出来，你看哦，它这边列出的是。有一个 ID，这个是它会自动加上去的，OK。然后这个 ID 呢，它的内容是 Object ID，然后一串代码。这串代码是独一无二的，永远不会重复。基本上不能说永远不会重复，而是它重复的机会，大概你到宇宙末日都碰不到。OK，所以它可以被视为是唯一的、独一无二的。OK。那接下来呢？它的一个栏位叫 type word，另外一个栏位叫 q，然后 mother 的母亲啊。那所以我们刚刚加进去的这个东西，它自动帮你加入 object ID。这有什么用？因为之后如果你希望取出唯一的这一个记录的话，你就可以透过 object ID 去取。OK，好，所以你如果希望取出唯一的，用 Object ID 是一个可以找出唯一记录的方法，但是它不是只有取出唯一，它可以查询啊，一次查询一堆记录回来啊，这时候你就不需要用 Object ID。比如说你想查询 type 等于 word，它会把所有 type 等于 word 的印出来啊。那这边呢，我要再创造另外一个资料库哦。我现在说 db 点 user 点 find，结果呢是什么都没有传回来，这代表说 user 这个表格里面没有东西。好，我现在又说 db 点 user 点 insert user ccc password 123，这个很常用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在一个 MT 资料库里面放一个账号密码，好像怪怪的，不过是可以这样做的啊，因为它很弹性，你要随时要建立一个新的表格就可以建立哈，然后随时要把它删除也可以。好，所以当我加进去之后，我再用 db 点 user 点 find，我就会得到刚刚的那笔记录。如果里面有两笔，它就会印出两笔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刚刚所介绍的，就是大概这个 Windows 版安装的基本操作，Mac 版安装的基本操作，Linux 版安装基本操作里面大致上的状况。你根据你到底是哪一个平台，你去看哪一个的内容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来看的是进阶操作的部分。那进阶操作的部分，这里，OK，刚刚我们连到的是 MT 这个资料库啊。那你也可以说，比如说你 Mongo 连到任何一个资料库，MyDB，它就现在开始就会在 MyDB 这个资料库操作。那如果你今天连到 MyDB，那跟 MT 这个资料库就没有关系，OK，所以你就会只在 MyDB 这个资料库里面操作。如果你要换资料库，你就必须要切换才可以，强制用命令切换也可以啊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一样，刚刚他使用这样子去加入啊，哈，加入，OK，我刚刚只有一笔账号密码记录，我现在再加一笔。好，然后呢？好，这样子，OK，诶，没有进去哦，我看一下哈。Write result，db 哦，user 这个有加 s 哦，请小心哦，那个我刚刚加错资料表了。你看这个 user 没有加 s，这个 user 有加 s 的，它视为不同资料表啊，
所以我刚如果是想插到 user 的资料表的话，我应该打 user。好，这样子就两笔记录，你看到一个是 CCC， 一个是 Snoopy 的。而且你看这一个 CCC 的资料，它是有密码而已。这个 Snoopy 的资料，它除了密码之外，它还有一个年龄等于5岁。OK， 所以这里是不太一样的，就是你可以虽然同一个资料表，但是栏位内容不同无所谓，栏位的格式甚至完全不同是无所谓，你放什么东西进去，只要是一个 JSON， 你取出来就是什么东西。OK， 那这种是一个关联式，不是MongoDB 的文件式资料库的特性。好，那现在我再插进去，然后 find， OK， 这只是新增而已啊。然后接下来可以做条件式查询啊。好，那我现在再加几笔好了，因为笔数不够多的话不好查。哎呦，抱歉，搞错了，我不应该call这个，我应该call这一个才对。加菲猫哦。好，现在它里面有两笔哦，那我再新增一笔加菲猫进去。哦，对，表格名字要改，嘿，这很容易忘记啊。好，这样就有三笔资料。那你会看到，现在有两个动物啊，史努比和加菲猫。哎，还有什么动物可以用啊？好，再来，好，趴趴熊，好了，好吧，趴趴熊，趴趴熊，7岁。然后，密码，啪啪啪啪，好，好 ，OK。然后呢，这样子哦，又弄错资料库表，哎，这很麻烦。记得资料表这种关联式、这种文件式资料库，好处是弹性，坏处就是你弄错资料表，它会帮你建一个资料表，它不会。拒绝你的操作，所以这不小心的话是不太好的。好，现在有四笔资料了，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做一些查询操作了。例如说，我们去查询年纪比8岁还要大的，年纪比8岁还要大的。啊，你会看到年纪比8岁还要大的只有加菲猫一笔，对，因为它9岁，其他的呢，一个5岁，一个7岁，所以没有。哎，为什么 CCC 没有出来？因为没有填年龄，所以它也不会出来。OK， 好，所以这里你就可以查询啊。那如果你想要列出全部一样哦，就是 db.user.find 就会列出全部啊。那如果你想要说我查了之后呢，限制只显示前两笔，那你就可以这样做，用 limit to 来限制只传回前两笔，否则你有一个查询直接没有下条件就直接 bind 的话，整个表格都会传回来，那你可能不想要这个。比如说什么时候会用到这个？很简单，你现在有一个很大的资料库，对不对？那你第一次你不会，你一查的时候你不会把全部传回给他，你应该会是传第一页，对不对？第一页可能有10笔或100笔，然后呢，第一页显示完之后，他再按下一个的时候，你再传第二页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你就必须要用 limit 来限制到底总共是要显示几笔。
那你也可以用 skip 啊 ，skip 就是跳掉一个，跳掉一个。好，那所以你看这里用 limit to 的话呢，它是只显示两笔啊。然后 limit to 点 skip one 呢，它会先跳掉一笔，之后再显示两笔。OK， 好，那你也可以用 sort 来做排序，比如说根据年龄排序用 sort 啊。那如果 sort 里面呢，如果你要根据年龄排序 ，age 等于1的话，代表是由小到大，由大到小。看一下，由小到大 ，age 等于1是由小到大。age 等于负一的话呢，是由大到小的 ，OK 啊，所以你就可以透过这种方式来排序。那你可以为它建立索引值啊，这样子的话之后的查询会比较快一点。那最后你如果要离开，你就要打 Q， 它就离开。所以我们这边可以做一下排序。好，那你又看到它的排序，第一笔是 CCC， 第二笔是 Snoopy， 有没有？它五岁嘛，它因为 CCC 没有岁，所以它相当于是最小的。OK， 然后呢 ，Papa 是七岁，加菲猫是九岁的。那如果你今天呢排序的时候是使用负一的话，那它就会变成加菲猫在最前面，因为它九岁，再来是 Papa 七岁，再来是 Snoopy 五岁，最后是 CCC， 因为它没有岁。OK。那所以这里就做完刚刚的一些相关动作了，接下来就按 Qt 离开。好，这样就离开了哈。那你就会发现这里刚刚的对应操作都会有记录哈。那可是呢，这里你会看到最后他离开了，离开了。好。哎，奇怪，我刚刚有一些操作，我觉得它好像没有显示出来哦。这里，是不是因为表格的关系啊？不确定。好 ，OK。那接下来就是你会了那些之后，真正的事情才开始，对吧？因为我们绝对不会。很少，除非你是资料库管理人员，否则你很少会手动去操作资料库，而且手动操作资料库会有 很大的危险。你手动操作资料库，你万一一个指令下错了，那资料库全毁了，那就完蛋了。所以通常我们会用程式操作资料库，而且程式也会先在测试资料库里面进行测试完毕。认为没有问题之后，再把它转到 真正去操作真实的资料库上面，你必须要非常确定它没有问题，否则一个营运中的资料库这样做下去就挂了。我上次曾经看过某个网站，它的资料全部都不见了。OK， 后来他只好跟使用者发道歉声明，大家骂翻天了，就是这样，因为他一个工程师不小心一个指令就把整个资料库给砍了。这会发生。好，那你如果要用程式去存取的话，你就可以用这个 npm， 这个我们等一下再看，好，先让各位操作。好，所以现在呢，让各位从这边一直做到进阶操作这里。好，那试试看你去启动 MangoDB 资料库，用 MangoD， 然后呢DBPass 之类的那些东西，我把刚刚的操作记录给贴上来哈。先不要 history， 我把刚刚的操作记录给贴上来。这里。你不要照着我操作，你最好是
用你自己的想法建立一个你自己想要的资料库去操作，因为这样子你才会比较知道它的可能问题在哪里。好，所以我把刚刚的那些操作记录先贴到这里来。好，另外我把我的命令列的操作状况，其实就只有一个而已，就只有一行指令 ，mango， 然后资料库名称。然后你一定要先启动资料库，所以我现在先把这一个关掉。好，那你做的时候倒过来哦，因为我刚刚启动资料库是最后贴的，所以你要从最后这一个指令开始启动。mango db pass db 啊，这个指令开始启动，那之后你再去用 mango 去建立连到资料库，再去操作资料库名称你可以自己取啊，但是之后就是你要知道放在哪一个资料库里面，然后表格名称你也可以自己取。好，那就请各位去试试看，先玩一下。